由于对手都是平时朝夕相处的队友，队友之间的了解早就已经超过了自己的父母兄妹，大家都觉得最难打的其实就是队内的比赛。王励勤和王建军的这个球绝对具有世界级的水平。赢了这个球的王建军欣喜若狂，在队里的关键球对抗赛中，主力队员经常是以失败而收场。其实比赛的胜负并不重要。